非常的丝滑，已经是搭上了，已经是搭上了，萨梅尔的已经是搭上了。要从有我们来看到被对方降服不了，看到结束了。草原王中王三角锁搞定对手，瞬间技惊四座，结束比赛。好的，亲爱的观众朋友们 ，JCK 亚美尼亚联合大赛这一场出场的不是别人，正是 JCK 的老将草原英雄阿斯科尔拜金恩斯别克。今年阿斯科尔拜35岁，身高1.79米，目前战绩35场比赛29胜6负，在 JCK 的职业战绩也是6战5胜1负。目前也是在这个去年的赏金之王中拿下了冠军啊！2023年的亚洲综合格斗锦标赛，而且还是金牌，草原英雄之名是当之无愧的。这一次来到外国客场作战，那么阿斯科尔拜也是信心满满，而他面对的则是一位亚美尼亚的老将。哎呦，没有错，哎呀，这个出场方式还是比较独特的啊！自己扛着自己国家的国旗，没有错，这位正是来自亚美尼亚的萨梅尔。今年30岁，身高的话其实跟这个阿斯科尔拜差距不大啊，1.75米，目前战绩是8战7胜1负。而且目前处于一个连胜的状态啊，他跟阿斯科尔拜一样，都是一位缠斗型的选手，也就是说地面极强。所以说这场比赛呢，就是缠斗之王的对决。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结果究竟如何。好的，第一回合比赛已经是要打响了。OK， 我们可以看到红方选手就是我们的阿斯科尔拜，而蓝方选手则是萨梅尔。那么综合格斗的一场赛制，亚美尼亚的选手啊，其实大部分都不是那种特别偏向进攻的选手。我们可以看到萨梅尔在不停的挑衅我们的阿斯科尔拜。但是这个迷惑的方式啊，不是很具备迷惑性。对手的力量，哦呦，直接拿地面，果然呢，这场比赛果然是缠斗为主，这非常罕见的，没错。阿斯科尔拜起身，想要做一个洞中拳脚，阿斯科尔拜成功的反制起身，但是我们看到萨姆威尔他的摔法连续技术相当的强，没错，而且我们看到在比赛开场，尤其是初期的节奏当中，萨姆威尔是非常具有侵略性的。是的，可以说从比赛一开始的时候呢，阿斯科尔拜是以静制动啊，占据了八角笼的中心位置，双方再一次摔法比拼。萨姆威尔，你看他的夹紧摔，这是他的得意技，单手夹紧就能够达到非常不错的，就像双手夹紧一样的摔法效果。但是这边现在阿斯科尔拜看把头抽出来之后，现在是一个木村锁的尝试，有没有机会？所以说像萨姆威尔这位选手这种类型的选手啊，也让我们想到了名将阿吉啊，就是他们的缠斗风格就是相当诡异的。没错经常是神不知鬼不觉就能够拿到对方的一个降服。不过如果是论缠斗技巧的话，阿斯科尔拜自己也是十分娴熟啊，目前是拿到一个侧身位。可以看到虽然说对手的反抗是比较强烈的，而且是在试图控制住我们阿斯科尔拜的手臂，防止这个连续的砸拳。估摸可能是要在地面上僵持一会儿，是对自己非常有信心。是的，现在能够看到在上位的阿斯科尔拜呢，确实他利用自己极为可以说极大的耐心面对于刚刚萨姆威尔去施展出的木村的降服尝试。在经过了初期对方这一波疾风暴雨的布局之后，我们看到逐渐的阿斯科尔拜也是站稳了脚跟，开始了自己的反击。是的，在下位的是萨姆威尔，刚才也是双腿上盘。现在对于龙边的理解那我们对于阿斯科尔拜还是非常自信的。没错，当时的时候我们就是在这个位置上看到王继征完美先生被阿斯科尔拜按在龙边摩擦了将近5个回合。是的，那么对于阿斯科尔拜来说，现在在这个位置能否把萨姆威尔持续的挤在这个位置并施展自己的地面砸击呢？不要小看对方，因为对方其实有很多次在下位。好的，还是拿到了一个压制。目前来看的话，这个萨梅尔在地面的这个挣脱可能性不是很大，但是防御还是防御的比较死可以看到两条腿也是直接尽可能的紧靠在我们这个阿斯科尔拜的这个双臂上防止进一步的突进，显示出来他的柔韧性。我们说的柔韧性不是说是把腿踢过头的柔韧性双腿再小小步，你看他下一个部署就是想要去高盘非常的
非常非常的恐怖。那么我们看到第一时间阿斯克尔拜也是识破了对方的对手。是的，可以说现在啊，有很多人呐，就是说我们等一下再给大家说这个柔韧性的问题啊。阿斯克尔拜也是刚才挥出了几记质量不错的重拳。经过了之前的3分多钟的尝试之后，我们看到已经是对萨梅尔的这种打法有了一定的了解。是的，给大家说一个柔韧性，现在有多少人还能成功的就是重拳打到，非常危险，非常危险，非常的危险。阿斯克尔拜要小心了，对于自己左侧，看来萨姆维尔好像是看到了一些空当。好的，双方恢复至战力，不过两位选手都心里清楚啊，这场比赛战力绝对不是重点，找到机会双方还是要往地面去走。漂亮，连续的逼近，感觉阿斯克尔拜，差一点，应该是刚才这个没有想到对手后退能那么灵活啊。缠斗的比拼当中自己并没有占到太大的优势应该是能够感受到阿斯克尔拜的核心力量究竟多么恐怖。是的，如果你有幸见到阿斯克尔拜1.79米的身高刚才阿斯克尔拜也是向场裁示意萨姆维尔是不是手指伸得太平了？没错我们看到比赛开始之后呢，萨姆维尔其实他那个双手报价拿的是非常的低。是的不知道是不是我们看双方都有重拳的能力但是对于双方如果说都采取缠斗的话，对于双方来说是不是对于体能这种消耗对于双方来说的代价是过大。回合的时间其实这个位置阿斯克尔拜好的，第一回合比赛正式结束。第一回合的话，阿斯克尔拜的优势很大对手萨米尔虽然说是比较擅长于缠斗，但是确实是一直在被我们的克尔拜压制着。好，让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回合，想要去 KO 阿斯克尔拜的这种决心。没错已经是有破釜沉舟的表现。是的，一个下键抱摔。阿斯克尔拜还是非常有经验，直接是稳一稳节奏，是的，能让对手把节奏抢走。双手搭扣，对于这个双手搭扣来说，萨姆维尔他的这种把位的难破解程度感觉阿斯克尔拜也感觉有点头疼确实，我们看到好像又回到刚才，因为有很多的摔跤运动员，你看有这个。好的，让我们直接跳到第3回合，可以看到这个萨梅尔还是紧紧控制住我们阿斯克尔拜的这个双臂谨防阿斯克尔拜再一次爬上来，而且是想要找机会做这个断头台，并有这个想法。还是阿斯克尔拜拿到伏顾，甚至拿到骑乘。双方可以说在缠斗的过程当中不仅要有非常出色的这种控制能力，像这种破把拆把能力也是相当重要。没错，那么两位作为这种顶级的缠斗选手来说的话，毫无疑问阿斯克尔拜可能在交感和交劲上会更胜一些。是的，头宇老师，你知道谁还有一类运动员是更要去着重练习拆把还有拆把破把的，就是站立打击型运动没错。看现在阿斯克尔拜自己的感觉就是我也能够在上位也就可以了，但是在下位的萨姆维尔他急别看他现在双手是成这个搭扣，但是呢他所做的一切第一是遏制阿斯克尔拜。那么无论怎么样，双方的体能耐力确实是一大亮点可以看到这个萨梅尔经过了前2个回合的折腾，在第3回合依旧是有足够的体能来控制住我们的阿斯克尔拜。当然阿斯克尔拜也依旧是能想找到机会来降服对手。两个人真的是这个耐力之王我们看这个高盘很危险对，阿斯克尔拜的高盘是比较及时的，因为像各个技术呢他都有自己好像是要提醒注意不要拿头去撞三角锁。三角锁，这个三角好的，这个三角锁实在是太丝滑了，这一瞬间的事情让我们来看一下。好的，对手直接拍手。这场比赛我们的草原英雄阿斯克尔拜金恩斯别克成功拿下。好的，让我们再次恭喜草原英雄阿斯克尔拜金恩斯别克。那么亲爱的观众朋友们，感谢您的收看与支持，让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